每天入夜后，街头能够大放光明，其实在背后得靠一群路灯特工队。他们不论是刮风下雨，每天都得坐着吊车惊险攀上10米高空修灯。如果遇上山上的路灯坏了，他们甚至得扛着长梯爬上高山修灯。今天的主播3600变就要带你来体验他们的辛劳。主播3600变，看我今天变路灯守护者。 下山，马路上的夜间照明就靠这一群人守护。他们3人一组，接到电话立刻出动。那我怎么上去？恢复光亮，分秒必争。师傅身手灵活，3秒钟就定位。这个小小的吊篮工作平台，勉强能站2个人。想攀上8到10米高的路灯，非得靠它。我觉得风来了会晃那是你的错觉，假的。是真的会晃。 那打雷怎么办？就要赶快弄，赶快下去了。啊，打雷还弄哦。好了，握把是控制篮子的水平，会越来越斜，顺时针转。顺时针是哪一边？很重哦。一手扛着比头还大2倍的灯座，3两下拆解完毕，回到地面换灯泡，重新接线，效率超高。因为按规定4小时内就得把路灯故障排除。 哎，你用嘴巴，这样做事比较快一点啊。1999的那种民众报的案件啊，如果说台风天的话，很多的话，我们一个地方大概只会停留5到10分钟。灯泡伤坏，电线被老鼠咬断，或有人开车撞断灯杆，所有障碍都得排除，有时还得闪躲虎头蜂。但让师傅最怕的是这种，不要摸，下雨嘛，它灯杆里面全部都淹水。我看到那个水是在滚沸腾，结果捡螺丝的时候地上有电了。地上为什么会有电？因为它地下漏电漏得很严重。一不小心，220伏特的高压电就会把人电得哇哇叫。如果遇到吊车到不了的地方，会让师傅更头痛。这次接到的任务是什么？来象山修路灯，这是牵网。台北4寿山的人行步道阶梯又窄又陡，却有超过370支路灯需要维护。扛着几公尺长的铝梯，师傅脸都发绿往上走。你会喘吗？会。那你也会喘？对。我是人，我会喘。要当路灯守护者，首先必须具备乙级技术士证照，有出班才有钱领。24小时轮班，全天候维护，用路人的光明就靠他们守护。